29 and I find myself wondering, what did happen to the last 10? I ran away with my life, fast forward, never turned back again. It's kind of funny that the more we pass time, the more we need to set them rewind. And 19 was the year I had to leave you, but now I'm seeing all the signs. Is this really happening? I can't believe it's true. I'm just as surprised as you. Is this really happening? I can't be too sure, but one day I'll be yours again.嘎嘎村里面拍的山景，这个梯田应该好像九月的时候会更漂亮吧。像这位蓝苗族的公主就正在拍美拍。这边走到这个，对，走到嘎嘎村的最下面这边呢，就是会有一个瀑布，嘎嘎 waterfall。前面有三位美丽的苗族太太，不是苗族姑娘，苗族太太。这里有潺潺的流水，还有一个小桥。哇！加油！嗨，漂亮的咖啡屋，还有整个嘎嘎村的那个最中心。嘎嘎村的全貌，我们仿佛来到了人间仙境。Sea Bridge。据说是以前是法国殖民的时候，法国人来这边开垦的。哇，瀑布在这儿。好漂亮哦。住在这里应该可以长生不老吧。那前那边还有一个那个楼梯盖上去，可以爬上树，有一个平台。看一下人间仙境，原来这边的苗族的人都过着这个山中无甲子的日子。这个有一个树屋，超可爱的。人间仙境呀。空气好，水质好，没错，空气又美，每天心情都很好，然后还可以
可以爬树，有树屋可以爬。哇！我们去二三里的潜水。要到溪里游泳，清凉，人间仙境，真的人间仙境。大家都会在瀑布这边拍照。漂亮的嘎嘎村。骑马射箭。好舒服，哇，好山，值得，走了那么远，真的值得。OK，Hello，、okay. 我们现在准备要往回走，往回走，它是不一样的路，来到嘎嘎村这边，往回走回去，走不一样的路。有人在那里拍网美照。那个摄影师跟着你拍，好像他们有在路上沿路招揽，那他会让他用专业的摄影机帮你拍，那当然你可能必须跟他买照片，买底片。这个要离开嘎嘎村了，沿着这个步道走。我们吃饭的这间红窑餐厅寻龙鱼火锅越晚越美丽，因为它晚上把灯笼都点亮了，所以看起来真的很漂亮，拍得很美，就很佩服自己。晚上了，客人都陆续进来了。好了，走了。这是大门。这是晚上7点。晚上7点的石教堂。沙巴市中心的这个圆圆的地球，还有石教堂，还有沙巴广场，晚上有晚上的好看哦。 BB Hotel， 可是它这样以后也会饱啊。